有人能把婚礼办成颁奖典礼，也有人过个生日也巨星云集。12月20日，张杰迎来自己32岁的生日，妻子谢娜与众好友齐聚为其庆生。12月21日，张杰更新微博晒生日与众明星多张合影，并用自己的一首歌《很奇怪我爱你》回应大家。照片中，张杰和谢娜穿着白色情侣装，夫妻两人头挨头甜蜜秀恩爱，现场气氛非常欢乐。李冰冰、范冰冰、张柏芝、任泉、李云迪以及何炅等好友到场祝贺，并开心合影。所有照片曝光后，众微博网友也纷纷送对张杰的生日祝福，也有网友催促两人赶紧生娃，更有网友打趣称：“不奇怪，我本来就爱你。”优酷全娱乐新晋国际章果然有巨星的风范了呢。整理报道。